我过几天就回去，这几天先住你姥姥家。好的。耶！叫什么呢，乖孙儿？赶紧睡觉吧。Lao lao de Bing Xiang。救救我们！什么动静？幻听了，不管了，先去个厕所。怎么这么模糊？是我玩手机玩久了？是我玩手机玩久了。姥姥，你炖鱼啦？你先吃，姥姥给你热其他菜去。救救我！谁？救救我啊！姥姥，鱼说话了。干你妈手机玩的，眼睛都糊成幻觉了！快听点海龙爹爹瑞瑞。是你在说话吗？ Yes。你怎么还没吃就睡上了呢？他真的能救我们出去吗？我相信他。别怕，他又不会吃了我。你来了，你怎么会说话？你愿意听听我们的故事吗？我10年前就在这个冰箱里了。哪来的 BGM 啊？是我在唱歌，我在这里20年啦。啊！我在这儿15年了。我被溜了500次了。你太姥姥结婚的时候我就在这儿啦。妈呀，你都快成传家宝了！你能救救我们吗？只有把我们扔掉，我们才能进入轮回。我不想再被困在这里了。救我们！我帮你们。再见，下辈子离我姥姥远一点。再见，有缘会。丽雅，吃饭啦！吃什么呀，姥姥？是我眼花了吗？不是，你们怎么又回来了？